早早欢收看今日8月1日，大家大早起新闻，我是柯兴竹。今日开始来关心中华鹿港中滨工业区内底的海龙利华风电场，昨早10点多发生公安意外，工人是咧到消防管线时发生二氧化碳外泄，有17个工人受伤，其中3个人伤势较严重，咧加护病房。根据这案事初步调查，现场并无有风气体外泄的设施，而且嘛无任何的警示。违反治安法会惩罚30班，而且要求停工。大量的 CO2 外泄，人员赶紧疏散，但意思是吸上侪 CO2，有人员徛袂在，就安尼倒落来。中华海龙利华风电场的降压站，拜二顶晡10点左右发生公安意外，工人咧装消防管线时发生 CO2 更干奶气体漏泄，消防局伫现场救出14位工人，有3位是工人家己去病院，计共17个人受伤。经了解之后，疑似是安装那个 CO2 灭火设备的一个系统的过程当中，不慎造成一个外泄，然后现场总共那个伤者总共有10位。本院接受3名的伤患的哈，第1名是58岁男性是最严重哦，到院时都是没有心跳。那另外2名是24岁男性哈，一个是到院的时候意识不清，已经呼吸衰竭，目前也插管。这场意外计共造成17个人轻重伤，其中3个人较严重，搁伫咧加护病房急救。这案事嘛到现场调查，发现现场有262支的 CO2 更干呐，其中56支唔知影什么原因发生气体外漏。没有去有预防这个外泄的这些设施，也没有去做标示禁止这个劳工去误触。相关违反治安法部分我们就会做30万的裁罚。海龙计划于第一时间与现场人员及承包商东元电机联系，后续将与承包商及相关部门配合，详细调查事件发生始末。这案事初步调查发现，现场的安全防护并无落实，违反治安法的部分会惩罚30班，而且下令停工。海龙风电回应会好好照顾受伤的工人，嘛积极配合调查，查明意外发生的原因。记者杨淑晴综合报道。嘛是一则意外，这是昨昏早起，新北沙定埔第一线高架道路有连接车后斗的钢骨汹汹落落来，撼破护栏，嘛落落去下边的车路，有2只轿车互撼着，加载无人受伤。警方初步调查，驾驶并无食酒，也毋过车顶载的这钢骨有万外公斤，而且佫绑无好势，即马会依法来开罚单，嘛要依照违反公共危险罪嫌上班。目前高架道路先开放单线通行，要修理好势要2个月时间。8日早起上班时间，人甲车拢真多，为民上正平顶头，顿时间烟、钢筋、土石、阿蒙头对桥顶落来。忠孝桥整个砸了。高架桥河拿会弄破规排，钢筋结果规拢看现现，桥口有2台车会弄掉，了事的是桥顶这台连接车。你弄着迄个嘛，放一个落来啊！要弄迄个，然后会白个个咧，你甲差个。这件重大交通意外发生伫20透早，就以34岁姓杨的连接车驾驶，在大型的钢条入去台北上竹塭工地，驶到第一线高架桥，钢条突然间落去，冲破护栏，现场规个乱糟糟。中华桥304往台北方向规个拢封起来，佫拄着上班时间交通规个拍架。本案将依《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第29条之2及30条规定举发外，肇事驾驶也将依刑法公共危险罪移送。连接车驾驶无啉酒，验过超载，钢条总重量超载10吨270公斤，也无依照规定把握好势。除了开2张红单，也依照公共危险罪移送侦办。检察官核实了，有伫当事人限制断估。桥面板受损，还有一些附属结构受损哦。那主要的结构目前看起来是没有受到损失哦。那目前我们初估大概整个修复的时间是2个月。对业者要追究责任以外，同时也要业者负起赔偿的责任。新北市工务局表示，目前已经开放高架桥单线通行，评估若是要全部拢恢复，也该2个月。记者综合报道。拜下晡3点多，伫家己的中部有一个77岁老阿伯，因为伊不满厝边一个50多岁中国一个女性，讲对方登记以来拢一直发出噪音。这个阿伯真生气，全冲去隔壁，用拍拉的枪甲对方打死。犯案了后又去自首，检方审问了后，这个阿伯已经受压。大哥怎么了？
接到救护通报，赶去民家厝内救援。电话另外一边是正着急，讲因的亲友身躯顶一直流血，已经倒在涂骹，但是送病院急救了后，同款是宣告过往。手含脚拢互扣起来，凶手就是伊穿蓝色衫的查甫人。伊伫犯案了后到案报警察讲是家己开枪杀人。范闲表示，因不满长期遭邻居噪音干扰而开枪泄愤，全案朝杀人、枪炮罪等方向。警方到场来搜证，有防锁线。命案的现场就伫嘉义县的中埔乡。警方调查，77岁姓余的嫌犯和死者是厝边，讲是不满对方长期一直发出噪音，伫19下晡3点外，直接弄入去隔壁对方因厝，用蜡枪开枪甲刣死。平常时个只无听讲因有啥物纠纷，还是靠架啥物拢无吗？没有啦。啉酒无咧分讲咧吵着啊。死者差不多57岁，是中国籍的查某人。经过验尸了后，检方认定是他杀。按算日下晡解剖厘清死因，但是伊的枪是安怎来的，敢有共犯？警方搁来厘清。但是厝边疑似因为噪音的问题，变作杀人的事件，国内是一直出现。为什么杀两个人啊？去年9月，高雄就捌发生一个大楼骹的厝边，疑似因为噪音的纠纷，涉嫌摕刀啊，甲楼顶住互翁仔某刣死，而且规过程拢互死者的囡仔看到。面对这种状况，到底安怎解决？不管是你长期的不睦，好，或者是说听觉过敏一些相关的现象，那就导致了这个双方的这种不快。这一端还是要回到邻里间有没有纷争调解的这个机制啊。当你这个情绪或这个问题有所出口的时候，他就比较不会这么快跳到暴力的行为。有医师建议讲，双方会当透过大楼的管委会，也是邻里长介入先协调，互情绪有一个出口，莫因为噪音的问题，互厝边伤感情，甚至是造成悲剧，到时后悔嘛袂赴啊。记者综合报道。同齐来关心天气，今年第9回风台分束，伫早8点的时已经减弱变做热带性低气压。咱同齐看分图。今仔咱台湾今日开始，低压带已经离开台湾，雨水就会减少。自从过渡了后，中部以北、东半部、南部山区会有局部短暂雷阵雨。气象署伫今仔日有针对咱全台湾5个县市发布高温资讯。台北市到柑仔色的灯号有连续出现36度高温的机会。新北、桃园、花莲甲台东是到黄色的灯号。外岛今仔日高温是32度左右，台湾本岛高温有33度至36度。桃园以北、花东创国这些所在高温有可能会达到36度以上。东南部伫今仔日有机会会透小风。总共有出门要伫外口，一定要做好早日，嘛爱加啉水。疾管署嘛公布，顶礼拜咱有新增加17个本土类鼻疽的病例，除了本地的高雄、台南、台中甲嘉义以外，即马连屏东嘛有病例，而且新增加4个死亡的个案。开灭风台过后，咱全台湾类鼻疽病例数即马已经有47例，即嘛是咱国内风台过了上悬的记录。疾管署就警告讲，类鼻疽的潜伏期有4礼拜，所以到8月底进前拢袂使放零。国内类鼻疽的疫情继续咧增加，顶礼拜新增加17个本土类鼻疽的病例，另外增加4个死亡个案，分别是高雄1个、屏东1个、台南1个、台中1个，年纪是50岁到70外的，拢是查甫人，而且拢有慢性病史。其中1个台南70几个查甫人，因为呼吸困难就医，有严重的肺炎，佮出现败血症，住院4天就来过身。慢性疾病本来就是类鼻疽重症的一个风险因子，所以我们认为应该是跟他本身的慢性病还有年纪比较大都有关系。疾管署讲，今年国内已经累计54个本土类鼻疽的确定病例，是2006年以来同期上悬，其中47个是开灭风台了的确诊个案。有7个死亡，嘛创下国内有记录以来风台过了的新冠纪录。好消息是，病例的情况已经降低，不过同款要注意，因为潜伏期是2到4礼拜，8月底进前也有可能出现新病例。风灾后类鼻疽的潜伏期大概是2到4周，预期到8月底呢仍然是警戒期，这段期间可能陆续还是会有一些零星的个案出现。另外，长病毒的疫情，顶礼拜虽然无新增加重症，也过全台就诊将近13000人次。疫情颠倒性悬，疾管署研判可能和歇热的期间，囡仔出去佚佗，还是参加活动增加有关的。如果疫情的持续到9月开学，提醒同学和家长要提高警觉，搁较骨力洗手的，做好个人的卫生。记者综合报道。
也若开辟风台嘛，造成农业损失，农产品的价销各大也有受影响。贩卖数量减少，所以贩卖大盘价销有去1.6倍。蚵仔、蛤蟆嘛受风台损断，业者就认为讲，要活中秋啊，价销应该会各起一成。传统市场菜价规排贩卖受开灭风台影响，各地拍卖市场交货量减少。平常时一支230块的贩卖，即马要560块才买得到，价销差超过1倍。之前是30的话，现在大概就50左右，差这么多，差1倍啊！慢慢就要接受，你如果要吃，你就是要接受啊。根据农业部统计，20批发市场贩卖成交价销每公斤37.7块，比昨年平均成交价销起1.6倍。台中市水煮贩卖单唔是买无货直接收单，就是加基金吸收成本，消费者该买其他食材。我不会买玉米，我也还有很多别的菜可以吃。洪灾农村状况也出现在假期，蚵仔产量比以前少2成，有壳的1斤60，无壳的1斤180。下个月就是中秋节，去蚵仔店评估也够起1成的空间。一些鹅棚都被就是海浪吹走嘛，那个蚵仔的产量本来就比往年少，然后又加上台风的原因，我觉得可能稍微会调涨啊。台南海水养殖的混油因为雨水伤过济，水质淡化严重，有50成死亡。养殖户是要靠无目屎，农业局表示已经受理渔损情报的勘验。因为我们这边都是海水养殖，所以它雨水下了太多，淡化太严重，所以都会造成一些暴毙的死亡。这边应该死亡率应该都超过5-6成以上。目前公所已完成受理渔损的一个申报，那目前在进行现勘中。中秋节就要到啊，不少人参加伙啊会自做伙烘肉、蚵仔、粉球需求量增加。农业部强调，马祖配合拢有市，会尽量调度满足大家需求。记者综合报道。也若今年高雄龙眼开花的季节的时，受到极端气候影响，所以开花率无到5成。致使今年高雄龙眼蜜收成嘛，敢若剩去年的1/3。透早就去园里顺头看买，阁真有耐心伫咧清芳香。芳龙红月英伊是真头疼，因为安那找就找无顶一粒放入去的芳王，而且伊阁讲今年龙眼蜜的产量干达剩1/3，是这3年来上介惨的一年。这3档拢收了无好啊，今年是上搁较歹的一档，毋过有一个足安慰的，就是讲108年的时阵是完全无收的哦。所以比108年更较好一点啊。高雄的龙眼种植面积大概是1300公顷左右。今年因为受到2月的高温影响，导致它的花芽发育不好，整个龙眼花开花率只剩下3到4成，所以今年的龙眼蜂蜜非常之少。连评鉴得奖的蜂蜜也少了一半，只可以装大概7000多瓶左右。今年高雄龙眼蜜的品鉴在6月份就比完啊，拢总有13个芳农摕到特等甲头顶奖的认证。得奖的芳农是爱甲因采落来的蜜，拢带入去有印高雄品鉴蜜的专用包装。今年因为产量有减真多，就算讲得奖啊，芳农要是爱去农业局请补助，才有法度减少损失。108年应该是保安糖，啊，今年是第一遍要保安现金。我无希望领补助，因为补绝对补袂到。我们想要，阮想要家己收，啊，自己你有产品，阮才有收入嘛。高雄市农业局表示，今年虽望龙眼蜜的产量干达剩3成，不过评鉴过的蜜要是照原价伫咧卖，并无起价。按算伫咧8月底，伫咧阿联办龙眼蜜的文化节，嘛民众到时加来交关，到支持在地芳农。记者邱昭勇高雄报道。在含乡亲同齐看今仔日报纸的重点，咱先来看自由时报。台新金矿和新光金矿合并案有重大进展，两间金矿公司的总经理已经向银行局报告，因要透过换股的方式来启动合并。不过，中信金矿伫昨昏冒召开临时董事会，因嘛发布重大信息，讲要向金管会去申请投资新光金矿。这个作为这个动作，嘛让这个合并案出现变数。来看联合报，大学分发入学顶礼拜放榜。有教授就向媒体投讲，文化大学无教室甲申请入学，招生就无填的欠额加入去分发入学内底。也若根据调查，初步了解，文化大学确实有减200外的名额。
文化大学甲当时也无回应。教育部是表示，准讲真正有影，会去靠学校的补助款、计划经费的补助，也有招生的名额，而且会做出处罚。来看中国时报。将交通部长李明安因为婚外情见光了后，伊19请辞批准，交通部长刷落来要换谁来做？行政院的发言人是表示，即卖会先由政务处长单眼辟暂时代理，但新的部长定案了后，就会对外公布。也伫去年8月份，过路人林世鹏推动点名，因为伊伫凯道发起大游行，活动甲打已经满1年。行人这个民间团体是检视这1年来政府的交通政策，批评政府政策改来改去，反其反倒。因为便若有人反对，政府就会改政策。而且伊嘛批评讲，过路人死亡数并无降低。因即马希望讲，趁即阵在讨论讲要换新的交通部长的时，爱找一个较有魄力的来做。在去年的8月20，有超过25000人行起伫凯道游行队伍，大声喊2030年过路人死亡减半，2040年过路人死亡归零的诉求。过1年，过路人团体回来看，认为讲过去1年来，不管伫行政设施、交通教育和交通执法3方面拢做不到，过路人交通事故死亡的数据嘛无共。今年1到5月的行人死亡数是160人。较去年同期增加了4年，其中9%是遭到汽车的碰撞。黎明指出，讲伫游行过后，就算互立法院回应，催生出道路的交通安全基本法，但是后壁却嘛通过未做无接受检举这政策的修正，批评中央对法规的态度是变来变去，而且道安的权责是分散伫各机关，点名行政院无改革的决心，交通部嘛无好好执行。行政院长无论要任命哪一位新的交通部长，都应该去 follow 我们过去820当天许下的承诺。我们也会请县市来加强工程的部分，还有去检讨道路的一个设施规划是不是合理，然后也会请他们加强执法的部分。另外，角度幸福民众过路人路权促进会嘛宣布讲，8、6礼拜会伫全国北、中、南等5个所在举办零死亡远景散步节，招5000个民众做伙来行路散步，做伙来关心过路人的议题。对民团诉求，行政院是回应讲，高雄县院长伫月初主持就任了第1场道安汇报的时阵，就强调行人安全是内阁的重要工作，已经继续推出道安总动员平台和永续提升人行安全计划这政策，对提升道路安全嘛，请交通部和相关单位加强合作和宣导，积极改善。记者综合报道。一名民众党主席郭文哲，即马是牵涉政治现金申报不实的风波。昨昏民众党的中评会有开会做出决议，李文忠端木正开除党籍，也让黄珊珊停权3年。这嘛代表2016年，黄珊珊就无法度和民众党提名去参选县市选举、县市长的选举，也让伊立委的身份暂时是无受影响。民众党主席郭文哲政治现金申报不实的代志也未停，和民众党内点名应该是立委负责的迄当阵竞选总干事黄珊珊，亲身到中评会做说明。我等下会尊重他们的决议，好不好？谢谢大家，谢谢，谢谢。伫迄当阵，竞选总部的财务长李文忠加会计师段木正，同款被邀请到中评会出席，因过2个人拢无来。开会决议的结果，李文忠、段木正开除党籍，也让黄珊珊停权3年，包括目前的民众党中央委员、立法院党团副总召等党籍全部停职。另是2026年无法度参加县市长选举，立委的身份暂时无影响，会继续调查。那他本身他也承诺了哈，就是说他愿意负起这个，因为他的这个过程确实哈，因为造成了党的伤害哈，他愿意负起政治责任哈，也坦然这个接受即日起他停权3年。黄珊珊伫咧会后点 FB 发文，讲尊重并且接受中评会决议，会继续努力将相关项目调查清楚。20民众党的查销记者会又搁公布3条登记错误的，包括参会、计程车费，一个闹交美食团支出124534块，加相关保险费，一个像邮资、集资、租金、停车费这款税条的。4月份到7月份都在补正相关资料，没有错。但是当时并没有人指示或要求有关会计作业
虚报支出这件事。今昨年证实，4个吹背发现高本体申报资料不完整，用系统退回，申报人伫7个吹3完成保证。因故有媒体报道，瓜顶也高层伫4月就知影有定大底差2000万。黄珊珊若是补贴这个报道无确实，也公布党内甲会计师全部证的开工记录，强调拢有提醒对方是毋是有闹交加登记错误，伊甲瓜文体是到8月才知影有虚报的情形。记者综合报道。2026年县市长的选举，即马已经开始有人咧布局。这是前劳动部长柯明春，伊伫昨昏宣布，伊要争取2026年民进党高雄市长的提名。嘛，因为即马绿营内底有4个现任的立委嘛有想要选，有基层是认为讲党内爱赶紧提早初选。若国民党的部分，有人是认为讲应该是立委瓜志温佮出来选。民众党的部分目前是也无风声。到高雄市交通运输总工会拜会，前劳动部长柯明春20早起宣布，要争取2026年民进党高雄市长提名。柯明春伫陈桥做高雄市长时期，捌做新闻发展处处长甲副市长，有丰富的行政经历。高雄给我的养分我才能够到中央劳动部，我应该要带着这样的一个中央跟地方的这个行政的历练回到我的高雄。另外，民进党现任立委林大华、柯基盈、柯志佳甲赖瑞良拢想要争取，其中赖瑞良甲柯明春同款是局系，加上柯志佳加做新潮流3人咧拼场，为避免中显2018年党内肃杀剧烈情形影响后续整合，所以部分的营业基层都建议提前初选。初选提前可以有更多时间凝聚更多力量，我个人相当赞成。期曼市长的任期都还没有过半，现在就一直在谈初选的时程的制定，似乎有一点过早。想要参选人意见无同，也表示尊重党中央最后决议。另外，竞选真济国民党是安顺州高雄市党部主委现任立委瓜志温，搁一摆挑战市长宝座，为拍外界空降部队之旗。议会自2022年败选了，就带高雄展现决心。这绝对是一个非常艰困的一个选区，我们就照自己的步骤，好好的跟地方的议员、跟地方的里长，大家共同齐心协力。那条早早开始布局外界风声，民众党主席郭文熙想要挑战，按过民众党高雄市党部无证实这代志，需要经过多方的考量，所以目前还是以拟定整体选战模式为首要，人选应该不会太早确定跟出现。民众党表示，市长提名竞选也是高雄选战家务角色，一旦党中央决议，强调目前先拟定整体选战模式做优先的目标。记者综合报道。再来国际新闻，咱来关心美国国务卿布林肯20去埃及甲卡达参详以哈冲突停火协议。伊表示，以色列已经同意接受美国建议的过渡和平方案，所以嘛，呼吁哈马斯嘛爱接受。不过哈马斯是认为讲美国大细心偏心以色列，所以嘛批评这提议、这建议只是咧拖延时间。美国国务卿布林肯早到总统拜登的交代，20到埃及、卡达等调停国家全力促成以哈停火。这已经是伊第9遍到中东，伫离开卡达进前，伊讲美国未接受以色列长期占领加沙。The agreement is very clear on the schedule and the locations of IDF withdrawals from Gaza, and Israel has agreed to that. We're working in our different ways to try to ensure that there is not escalation, sending the necessary messages to all of the potential actors, including Iran and including Hezbollah. 哈马斯对这项上新的提议讲，这跟原本讲好的版本矛盾，指责美国接受以色列的新条件。بلينكن بعد لقائه مع رئيس وزراء العدو أن الكيان الصهيوني وافق على الورقة هو تصريح يثير التباسات كثيرة. لأنه تعقيب نتنياهو على ذلك كان أنها ورقة محدثة. ورقة محدثة تعني أنها ليست الورقة التي قدمت لنا. 在以色列特拉维夫有示威的民众抗议总理纳坦雅胡牺牲灵节，要求立即达成协议。这讲纳坦雅胡伫咧加沙甲阵亡将士也个连日的家属见面。תפסנו את ציר פילדלפי, תפסנו את מעבר רפיח, אנחנו עם כל הכוח.
这个属有有益反对停火协议的家属表示，纳坦雅胡甲因讲，以色列未放弃控制加沙两条有战略价值的扎尼姆走廊甲费城走廊。以色列对这两个所在控制一直拢是谈判的障碍。对有一种讲法讲，纳坦雅胡有甲布林肯讲，以色列绝对未放弃这两条战略走廊。美国有一位资深的官员讲，这种讲法是无正确的。公司新闻吴文玲编辑。引来就伫民主党召开全国代表大会，替何英丽和花珠这两个正副总统候选人做席时，共和党的阵营嘛找前总统川普和特斯拉的创办人马斯克伫社群平台对谈。川普是批评民主党临时要甲拜登换掉，这就是政变。另外，伫路透社的专访内底，川普嘛有讲，未来总统会当互伊选调，马斯克冇意愿，伊就会招马斯克加入新政府的团队。川普伫19个路透社专访内面讲，家己虽然真欣赏电动车，但是目前除了电动车体型伤大，续航力嘛无比汽柴油车搁较好。更较重要的是，电动车的关键零组件，特别是车用电池，真侪拢是中国制造，无符合伊家己美国优先的政策路线。因为安尼，伊中心顶个月共和党大会讲的，未来上任了后会取消强迫换装电动车的法令，含相关税优惠。不过对靠电动车起家的马斯克，川普说颠倒是对于俄罗斯的得志。He's very smart. I had a great talk with him the other day. As you know, it went on for 2.5 hours almost, and perhaps you listened. But he's a very smart guy. I certainly would if he would do it. I certainly would. He's a brilliant guy. 对民主党阵营雄雄换人选，共和党当然未放过这个机会，一直甲批评。川普和马斯克在对谈的时阵，就讲民主党甲拜登换掉，等于是党内的政变。He hasn't done an interview since this whole scam started, and say what you want. This was a coup. This was a coup of a president of the United States. He didn't want to leave, and they said we can do it the nice way, or we can do it the hard way. Kamala, what are you so afraid of? The American people are good and kind, even if they don't like your politics. Why don't you get out and talk to them? 选战的重点是对准对手政党的正副总统候选人，但是共和党占多数的众议院，并无拍算大安的放过拜登。上新出来的众议报告内面，共和党就讲拜登伫较早副总统的任内，暗砍因弟弟詹姆斯和因囝亨特，和中路和乌克兰的个人和企业有无正当的钱的往来。另外，伊嘛强调拜登出卖美国的国家利益，主张伊必须要受到担刑。这指控有真大一部分，其实早到伫2020年的大选进程，都是真侪人在讨论的话题。迄当阵伫 IT 业界联手封杀之下，新闻报道的效应是真歹扩散。即马因为选战愈来愈进步，共和党阵营佫开始讲这政治效应佫来观察。公司新闻施家人编译。来关心台积电德国厂动土20举办典礼，德国的总理肖兹和欧盟的主席冯德莱恩拢有参加。这项投资总投资金额超过欧元100亿。台积电董事长魏特加伊就表示，这是一座绿色的晶圆厂，未来也采用节能的建筑，来进行水资源回收，要让欧积电会当永续经营。3, 2, 1, shovel。台积电加普世、英辉凌也个温迪普合资成立的欧洲半导体制造公司，今仔日伫德国德勒斯登举行动土典礼。Dresden, because of the reason, simple is very close to our customer, and also we can access to many talented people. So we promise that we are going to continue to recruit and develop the talented people in this area. And then for the ESMC to be the most important semiconductor manufacturing for the Europe. As a proud resident of Silicon Saxony, we will cherish this land and strive for green semiconductor manufacturing, and we pledge to use 100% renewable energy, and we will implement effective water recycling, and therefore we can protect this environment. Auch, dass die Halbleiterkapazitäten besonders hier bei uns in Europa und in Deutschland wachsen. Der Grund ist einfach, wenn wir nämlich feststellen, wir sind bei unseren nachhaltigen Zukunftstechnologien abhängig von Halbleitern,
dann dürfen wir bei der Versorgung mit Halbleiter nicht abhängig sein von anderen Weltregionen. Dann brauchen wir Halbleiterfabriken hier bei uns in Europa, in Deutschland.欧盟执委会主席冯德莱恩宣布，已经通过50亿欧元的德国补助措施，支持欧积电半导体晶圆厂的建设加营运。The world's largest chip maker is coming to our continent and joining forces with 3 European champions. And the benefits will be felt well beyond Dresden and Saxony. European workers will gain 11,000 new jobs, both here and across our continent. 台积电加德国合作是德国半导体产业发展重要里程碑，也提升台德的关系。它不像过去，政治归政治，经济归经济，你一定要是理念相合，那么才叫 like-minded 啊。这个情况之下，那种合作才可能合作无间，不会有猜忌。欧积电营运了，估计美国的304万片12寸的晶圆，将会刺激当地的经济发展，并且让规个欧洲的半导体技术更加进步。公司国际记者刘玉婷德国采访报道。今仔日国际上也有啥物大代志？甲乡亲咱做伙来去看世界。2024美国民主党全国代表大会，咱台湾调野马拢有派官选团去美国。民主党全大会即届也通过新的党纲，强调根据台湾关系法，有史以来是头一届要甲对台湾的6项保证列入去党纲内底，因要用文字来坚定约束，讲美国的支持台海和平和稳定。来看乌克兰的总统泽伦斯基谴责印度的总理莫迪7月份有去访问洛西亚。印度的外交部拜一就宣布，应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的邀请，莫迪伫这个拜五嘛会去基辅访问，这嘛是能够建交30多年来印度总理头届去乌克兰访问。来看印度伫顶一日发生一个查某医生防性侵害，而且佫防杀害，引起因全国抗议，医护罢工。昨昏佫传出有2个接读幼稚园的查某囡仔、细汉囡仔，互校园内底的清洁人员性侵害，这是引起印度全国真愤慨，民众走去火车头抗议，铁骑路顶悬人是徛甲颠一颠，嘛造成火车停驶，停10点钟了后才恢复通车。镜头，搁等下咱国内来关心阳明交通大学有一个学生，顶礼拜暗讲伊伫学校内底拄到一个外口走入来的查甫人，这个查甫人讲伊是乌道，目前在附近进行交易，因为欠钱开喙向这个学生借钱，因为这个学生会惊有安全的问题，最后互对方9万块。杨个尾也才知影讲，全台湾已经有8个学生拄到这款代志，共款拄到这款嫌犯，其中有4个学生借出去的钱借互对方，也过这条钱有去无回。跟人家塞奶你听有，因为我们做兄弟不喜欢跟人家塞奶。3更半暝，新竹阳明交通大学内面出现一个4个借钱的查甫人，而且佮挑工找校园较暗的所在，向学生讲家己是乌道。学生因为惊会有安全问题，照对方的意思，借伊9万现金。他是从这个地方过来的，过来，然后就边跟我挥手边讲，同学，你可以帮我一个忙，然后问我能不能借9万给他。然后一开始我当然是强烈拒绝的，可是他后来又有说到他在台南的势力，然后帮忙处理多少大小小的纷争。学生后来把事件经过写伫网络顶悬，才发现原来唔拿家己一个被害者，连清华大学各有家人以及台中的大学，拢传出有同款的代志。大概有多少人？群组应该4、5个吧，4、5个都是同样的手法。对，然后都是8万到10万的金额。警方表示，目前已经调出监视器清查身份，准备列出嫌犯，厘清相关案情。受理报案后，立即派员调阅周边监视器，清查行为人身份，以厘清案件真相。学校方面嘛，紧急寄 email 提醒学生，若是当到青分人借钱，第一时间要保持冷静，赶紧找学校人员协助处理。另外，也派人巡逻，加强校园的安全。记者杜君和新竹报道。
再来镜头来台中的道定心私立幼稚园牵涉教保员苦毒囡仔案件，教育局调查了后，确定这是事实。除了互家长指控的这个教保员以外，另外嘛，阁怀疑还阁有6个人嘛有涉嫌苦毒囡仔。这间幼稚园对9月初开始，已经互市政府下令要求要停办1年。因那幼稚园和负责人的名，即马嘛拢已经公布。幼儿家长伫咧校园内组织，台中市乌日区道丁森私立幼儿园教保员不当对待幼生案，教育局19号宣布确认教保员的犯行，认定园方无善尽督导的责任，损害幼生权益，情节重大，勒令园方9月1号起停办1年，而且依法公告其个名称甲负责人姓名。部分家长是表达不满，认为时间敢若剩无到2礼拜，完全唔知影囡仔的后一步要去对。就只有1周半的时间。而且小朋友其实，在幼小班，这个大家家长都知道，他们在转换的过程中已经好不容易适应一个学校，这个学校真的有严重到需要去停办，还是说它其实有一些配套的方案？这是蒙特梭利的方式，并不是一般传统式的教学。好，那他们要去适应，就是到别的学校去的时候，到底能不能适应？有没有想过这些家长的感受？他们到现在8月底、9月初，你让他们去找学校。教育局表示，这名教保员手摕着菱骨卡囡仔的头甲脚趾柄，拖行囡仔的身体，饲头食饭，关变数等行为经过调查事实，裁罚24万，而且管制4年，袂当伫咧教保单位任职。后来经过查访100多名家长，调阅监视器了后，还佫发现有6名教保员疑似不当对待幼生，目前还佫伫咧审议认定当中。林本基金会是认为，幼生案底是大问题，教育局应该召开说明会。教育局应该要尽快的召开一个说明会，把这一个幼儿园的家长全部召集起来，然后好好的说明接下来教育局要做的事情有哪一些。幼生的安置问题，教育局组成专案小组，并提供专案电话，会全力提供安置转介服务，也会主动联系在园的幼生家长。了解家长安置需求。台中市府强调，目前在园的幼生有84人，已经提供专案电话，全力协助转介服务。20号开始会以敲电话向家长说明，若是园方也有其他教保员涉案确认事实，会有撤销的处分。记者台中报道。少年家面对考试压力，家庭也有朋友人际关系，若是拄到问题时，有当时拢会心情较郁卒，嘛感觉真痛苦。为着要关心青少年心理的健康，台北市政府今嘛有和民间团体合作，要伫国小和国中开心理健康课程。中大少年中心的学生伫台顶雕建一条活泼的舞蹈，来鼓励青少年会当甲因同款有活力。为着要改善青少年面对压力郁卒的心理状况，1007甲台北市政府合作，提供各校各中的学生心理咨商的课程，甲心理健康的课程早入校园。有4大主题，第一个呢是情绪的认识以及管理，第二个则是如何能够客观地看待自己，第三个是人际之间的关心以及互动，第4个就是希望他们能够为自己设定一个理想和目标。根据台北市自杀防治中心的统计，伫112年拢总接收到1640个企图自杀的通报，其中前3名的原因是因为忧郁症、家庭问题、甲功课压力。为着要改善学生的心理问题，台北市政府希望对家长、老师、领母做起，提供因学习情绪管理的课程。不仅对于孩子、对教保者、对照顾者也一样，给予相关的心理咨商、专业的情绪认知课程，那涵盖包括我们学校的老师，包括我们儿少服务据点的社工，也包括我们居家服务的保姆。基金会表示，这摆用甲社会局、教育局、青年局合作，除了甲心理健康的课程早入校园，若是有学生拄着郁卒、痛苦的心理状况，只要联络课程老师，因嘛会提供因心理咨商的服务，鼓励青少年活泼、自信、有活力的面对每一天。记者陈阿双、柯敏哲台北报道。另外，为着要避免不动产的市场上过热，中银行总裁杨金龙最近就有招银行去讨论，讲打算要推出不动产的减杠令，也就是银行爱全面来降低不动产的贷款的总量。嘛，风声讲银行爱伫8月底之前提出改善计划。
消费厝的人注意到，考虑不动产市场交易伤过热。央行总裁杨金龙最近约谈各银行总经理，同时要求各银行要全面减降不动产的放款总量。去了解一下，就是现行行库的一些实际上的一个做法，那他们的一些经营策略等等，所以我们目前大致上都是在做一些意见上的一个交换。央行推出的不动产减降令，台选标准为2020年底到今年6月底，针对建用甲买厝贷款成长者，央行观察3大指标，包含不动产放款集中度、不动产放款期限，也有非不动产放款占总、放款比重。2万降价不动产贷款总量，要求各银行伫这个月底进行交改善报告。经济财政部发布新青安业务量上新统计，7月底拨贷户数7876户，比6月增加超过600户，拨贷金额是613.32亿，比6月成长将近60亿。预计央行出手总量管制了8月新青安恐价减少。我们有很多年轻的家庭，他们还是有买房的需求，但是呢，这些政策如果造成他们根本就没有机会透过银行取得贷款。那这个呢，其实对他们未来一生的发展，可能都会产生非常严重的一些影响。那这摆不动产减降令效果不如预期，况且9月19日，央行开理监事会可能会再推出第7摆房市管制措施，范围可能会达到扩大到全国。央行表示，若有新的措施会伫理监事会提出。换屋族来说是首当其冲，因为贷款虽然还是有机会贷到，但是是相对麻烦，而且成数可能会受到限制，所以呢，换屋族可能在这个时候会减缓他的脚步。专家指出，这摆不动产减降令恐会对有售厝市场甲手头原本就充足现金的高资产族甲建商影响无大，不过对真正买厝家己住的人上受影响。记者综合报道。镜头来台南社区大厦海会社自20年来，长期拢在海岸做监控、做监测。伊发现讲，粪扫上侪的拢是塑胶粪扫，无就是玻璃拢。因是建议要对源头管控，才会当来改善这个问题。一包一包的粪扫蹲干那山，总是对台南市昆生的海边清起来的。第7月风台扫过了后，海岸顶规世界拢是对海流过来的粪扫。经过长期咧做海会监测的台南社区大学统计，粪扫种类占上侪是塑胶制品。社大海会社讲，虽然逐个月会去台南的海岸做调查兼清理，不过到达游园清袂完。较细汉带囡弄个带囡仔才算，最近拢袂来，因为做垃圾的危险啦。惊迄个有其他会伤害到囡仔。我拢会参加迄个公益团体，像我们是佛光山那个台南讲堂南台别院我拢会来净滩。塑胶袋、保特瓶、一次性饮料容器、吸管，这些都是我们日常生活中会使用到的。除了这个之外，台南市牡蛎福朋养殖的发泡塑胶也是我们这里非常多的垃圾。那我们希望台南市政府能够积极一点。那塑胶连玻璃拢无确实回收，拢冲上花，这拢会损断到海洋的生态。有国小定期带囡仔去拼海波，因个扣25000的塑胶橄榄挂来搭着一面墙。在课程中去净滩，然后捡了发现很多的瓶盖，纯粹做回收有点浪费，所以就想说可不可以拿来做装置艺术。111年的时候的我们清出来的海洋垃圾有高达4000公吨，去年呢减少了，然后减少到2880公吨。那市府也会持续的继续的努力。市委指出，因定期邀集相关单位清理，去年参准年比拼，粪扫量有咧减少，全世界拢咧注重环保议题。联合国提出全球塑胶公约，上今年底会达成决议。台南社大也建议对源头减量，才会当有效解决这个问题。记者上台南采访报道。气候变迁、气候反常，全球是热翕翕。为着要完成2050净零排放这个目标，台湾博物馆有举办展览，希望让民众来认识这个问题严重性。阿嬷甲孙仔用手机拿过关，拿思考要安怎解救这个破病佮发烧的地球。阿嬷想着过去，直直甲姊妹伴去溪边耍水、掠鱼啊，迄当时是足快乐的，水嘛足清气的。为着要留互孙仔一个清气、健康、欢喜的囡仔记忆，伊带孙仔来看展览，学习思考要安怎保护地球的环境。细汉的时，阮拢会去学校国小边啊，伊拢有溪水，然后掠兔仔啦，水拢真清。因拄着咱的环境已经毋是阮迄阵拄着的。
所以这个环境应该咱爱好好把它保留落去。很多动物都误食塑胶，然后海洋被垃圾污染之后，垃圾可能会比鱼还要更多。为着要吸引囡仔关心地球的问题，台北馆用简单好明白的方式举办未来建树影响地球环境展览，将气候变迁的问题变成游戏关卡，让小朋友会当哪过关、哪学习，思考要安怎解决地球破病的问题。地球面对的问题其实是真多啦吼，包括这个气候变迁啦吼。啊，还有这个生态自然的保育，和参观的民众也是小朋友，会当透过这个互动的方式，共同来保护咱的地球。根据国科会环境部的报告，若是放任排碳，甲2099年台湾热天恐惊会变成7个月遐尼长，高温36度的工数嘛会增加做75天。为着要留予后一代清气的地球环境，台北馆希望会当用展览结合环境问题，让大人囡仔会当对生活中做起，斗阵减碳，完成2050年净零排放的目标。记者阿双柯敏哲台北报道。云门舞集创办人林怀明，伊是新港人，伊就专工返去故乡，甲家己新港的国校的囡仔学跳云门一经典的作品《新团》。云门舞集的舞者带着国小的囡仔做一寡简单的动作，互因学跳舞的时阵，骹手较放会开。新港文教基金会邀请云门舞集来指导22位学生，学习云门舞集新团这个作品当中一段经典的舞，正做加丰收。其实新团和这个舞吼，就正产这个舞，拢完全是因为新港这个童年的这个记忆是很重要的种子，所以有这个舞。所以今仔日会当转来，哦，咱新港的小朋友来跳这个舞，我感觉足欢喜。安和国小是新港的小学校，目前敢若20多位学生尔。新港文教基金会表示，希望透过这届新团的训练甲表演，唔但互人了解在地农村文化，嘛互偏乡的学生会当来增加自信。跟林怀民老师就是跳他编的舞，因为他的影片跟舞都是他自己亲手编的，然后也是不公开的，然后所以我觉得蛮值得，也蛮开心，蛮有意义价值的。大家拢一直关心这件代志，我相信后摆会像怀民老师讲安尼吼，会大家拢做伙来关心这新港这个艺文文化。感觉做得幸运的，因为伊会当来咱的安和乡，互咱的囡仔学跳舞。22位学生伫云门舞集资深舞者的指导之下，要用3个月的时间学习表演正做甲丰收这段舞。林怀民表示，学习的过程真辛苦，希望在地乡亲时代会当鼓励甲支持这的囡仔，做伙来参与新港的艺文教育甲发展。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9月7号是国民体育日，体育署是特别邀请这届芭蕾奥运木姓具铜牌单念琴和明子群带来做今年的代言人。单念琴就讲，木姓具本身是较少人参加的运动，不过因为奥运的关系，即马愈来愈侪人知影。伊嘛希望政府会当有更加侪资源来支持台湾的选手。用正面的态度甲开展，还有上有人缘的豪爽性格。单念琴按芭蕾奥运转来台湾了后，出现真侪迷众。头家和查甫影子昆达作为担任国民体育日的代言人，伊要甲伊运动的影片传去社群。鼓励更加多人来运动，身心灵有一些像忧郁症或什么，那他们都是其实看到运动员在场上的那股热情，他们有受到影响，然后也间接的去运动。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正向的，带来非常正向的。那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开始。那我也希望说更多人能够去看见运动的好处。在台湾较无人要伊的无性具，在这届奥运刷在强棍。单念琴真欢喜看到更加多人接受无性具，不过伊希望奥运的调了，大家继续支持落去，而且嘛要支持台湾的选手。咱3届奥运摕到铜牌，即马看个阿爸来收较好势好势。不过伊的战友吴思怡的铜牌已经实现了。哦，我看到思怡的奖牌，我有点吓到，因为他真的就跟那个媒体报的那样，就是非常的惨。那我的其实我保护的蛮好，目前就是背面有一点刮痕这样子。铜牌的选手有这样的一个状况，那可能也是应该是铜质、铁质的一个成分。那当然天气、气候都是因素啦。那这部分我们就找团队来鉴定、来协助。
特殊讲，目前也无听到金牌得主有讲奖牌新鲜的问题，敢若铜牌有这种的情形，可能和天气嘛有关系。已经有找到专业的团队，若是选手同意，会来协助伊鉴定甲修复。记者综合报道。台湾霹雳舞的国手孙静，巴黎奥运结束了后，伊随去荷兰参加大赛。伫团体赛是跳入8强，也伫个人赛是跳入决赛，尾啊摕到银牌。缀着婴儿脚步有时紧有时慢，孙振看起来是真轻松，也毋过大风车一出来，甲你讲是无咧讲算笑。伫咧决赛拄到的好手是哥伦比亚的 Alvin， 嘛是真厉害，因为顶届伫咧6月布达佩斯的奥运资格赛，就是互孙振来拍掉。宣布赢的时阵，虽然孙振的手无互人举起来，也毋过伊是真大方来恭喜 Alvin， 嘛感觉同时间参加团体各人的2个人拢尽力啦。我们没有用很杀戮的方式来 battle， 我们是有点 having fun， 我就是来有点像是传递我今天跳舞的情感。孙振讲，虽然有一寡怪物奥运了后无来比，也毋过 IB 是有全球各地320位选手，确定要比决赛时阵嘛有想到，讲爱创作历史，煞嘛因为有这款的想法，颠倒决赛的表现无正经遐尼好。心理素质的训练跟建立吧，就是我可能要相对的再更轻松一点，再更纯粹一点，像前几轮一样。只能说可惜咯，但是我觉得我这一次又证明了，就是不是只有奥运我可以进16强，就是 IB 我也可以打到 final， 就是算是有证明一个，我们真的不是来玩的。孙振是真欢喜，讲唔是来佚佗的，而且家己比奥运的时阵更加强，有成长改变的感觉。所落来，阁要甲所属的舞团的朋友，阁参加2场，嘛是全球指标性霹雳舞文化比赛，伫欧洲有好表现。记者综合报道。朝向今天来看日空指数，头一届超金拿月伫美东时间19半暝啊，已经出现美洲、欧洲、亚洲和大洋洲拢会当看到。也若刷落来，今年还阁有3届会当看到的机会。日空指数年第一摆的超金拿月，伫美东时间19半暝2点26分出现，各大各港的超金拿月，互气象迷是看甲痛甲。毋若是伫咧较宽的所在，用目睭毋免用工具就会当看到。伫美洲、欧洲、亚洲和大洋洲，拢有民众去翕到超金拿月的形影。天文学家讲，月球是地球的轨道，并毋是完整的圈仔形，是鸭卵形。上我地球的距离敢若36万公里，这互叫做是近地点。月亮差不多有90%挖近地点的时阵，才会当互叫做是超级月亮。加上讲一个月内面出现第2摆的满月，互叫做是超级拿月，而且发生这种天文状况的几率是有够少。若是无看到19这摆的超级月亮，搁有美东时间9月18、10月17和11月15这3摆会当看到。9月18拄好拄到中秋节，9月是超级丰收月，而且过程会看到10月。It's usually 7% bigger in the sky and about 15% brighter as well. 公司新闻新闻部编译。关心天气，来看今仔日各地头的温度。北部的温度上低26度，上悬36度；中部的温度上低25度，上悬34度；南部的温度上低25度，上悬35度；东部的温度上低26度，上悬35度。外岛的温度是26度至32度。感谢乡亲收看，祝亲平安顺心。明仔载早起9点，咱再会。